感染人口最多的一种慢性传染病就是结核病，在早期没有什么症状，但是一旦发现有咳嗽或者是吐痰、食欲不振的话，就要赶紧就医治疗了。这有可能已经是中重度的肺结核病。医师也提醒，肺结核病是罹患肺癌的高危险群，要呼吁民众特别小心。人来人往的群众中，明知道人人都有机会感染肺结核，但只是有95%的民众是不发病的。由结核杆菌所引起的肺结核疾病，早期是没有什么症状，而容易忽略。然而一旦有咳嗽、吐痰、无故疲倦、胃口不佳、体重减轻的民众，就要小心了，是否是以感染肺结核？一般如果是结核病的症状，通常还是以慢性咳嗽为主，所以我们的疾病管制局特别呼吁大家民众，就是说每一个人如果说不明原因的咳嗽超过3个礼拜以上，都应该尽早来医院做一些初步的筛检。台中一位77岁肺结核患者，咳嗽6个月，食欲不振，经过医院医师切片检查后发现为鳞状上皮肺癌，目前正在治疗中。因为在那边咳嗽有一段时间，那一边的这初步看到他的影像是觉得可能有一些慢性的发炎，也有可能不晓得其他的原因。当时他被转来我们中国医院，那转来以后，我们后来把他做一个这个支气管镜的切片，那后来确定他是一个癌症，但是转来大概也差不多一两个礼拜左右，那对方的医院也通知我们说，他在那边的培养也得到结核病的一个确认。由于肺结核大多没有早期症状，因此只能依赖胸部 X 光检查和验痰。医师长期追踪结核病患者发现，该族群的肺癌发生率为非结核病患的3.3倍，因此提醒民众，罹患肺结核者是肺癌的高危险群，包括有长期抽烟及慢性阻塞性肺病民众，还有家族病史女性或从事烹饪工作及高粉尘职业者，都要特别留意。人间卫视罗雄台中采访报道。